伯父，伯母，我本想寻一德高望重之人作为媒人登门提亲，无奈实在没有寻到合适人选，只能亲自来。按照古礼，求娶公主，彩礼应包含羊、马、牛等各种牲畜。无奈现在我实在没有办法搞到这些东西送到府上，所以礼数不周，还望二老啊。 能够见谅。 那个，外面这些东西，伯父，您是觉得还缺什么？我立刻找人补上。 不不用不用啊啊呃那个，庭州啊，你大老远跑来挺辛苦的，要不先喝会茶，我跟微微给你们做点吃的啊。哎、啊，劳驾伯母了、哎。妈，怎么了？我们不是要去？ 微微啊，你跟妈说句心里话，你真的想好了吗？要跟他过一辈子？他现在可是失忆的状态，你原来就是因为这个病，才想明白跟他分手，为什么这次居然要答应跟他结婚了呢？妈，我知道你担心的是什么，但是我不想因为还没发生的事情。 就浪费我跟他在一起的珍贵时光。其实，就是因为经历了上次的分手，我才知道我对他有多么认真，多么的爱他。妈懂你，所以说你做任何事，妈都支持你。可是我跟你爸爸不得不担心啊。 你们现在是谈婚论嫁的时候了，万一他恢复记忆，把这段关系给忘了怎么办？妈知道，庭州不是个坏孩子，但是，咱们总是会把最坏的结果都想好吧。妈，其实你说的这些我都想过，我相信他不会的。跟他在一起的点点滴滴，都让我知道。 他对我是真心的，即使以后他恢复了记忆，这段经历也是真实存在过的，所以你担心的事情不会发生，放心吧。你想娶我女儿？要说呢，你的财力。 相貌、诚心、人品，我都不怀疑。但是，你们上次闹分手，微微哭得很伤心，我真不放心把女儿交给你。啊，都是我的错。身为男人，不能让自己的女人流泪。晚辈谨记在心。 要说结婚，你是演员，会受到很多的影响。那你怎么保证，不被外界左右？嗯，伯父，稍等片刻。 两姓联姻，一堂缔约，良缘永结，匹配同称。明威，你是我永远的公主。我已昭告天下，不论外界如何评头论足，我娶公主，心意已决，绝不受任何事情左右。好啊，这个女婿我认定。 谢岳父大人，哎呀，以后就是一家人了，不用这么客气，啊。<laughs> 这个娃娃是小时候爸爸送给我的，你看，保存的好不好？嗯、明桥小时候一直问我要这个娃娃，我都不舍得给他，要是给他了，早就少胳膊少腿了。<laughs> 公主心地纯良，最是仔细。 这个是我六岁的时候，爸爸妈妈带我去公园拍的。怎么样？可爱吗？小公主可爱无比，是我见过最漂亮的女孩。我小时候就被爸爸妈妈宠的像公主，现在。 有被太傅宠的像公主，我真的好有福气。公主理应被所有人宠爱，我深恐对你的宠爱不够多，委屈了公主。有太傅，我怎么会委屈呢？公主，这是你以前学外语所看的书籍吗？ 对呀、啊，这些都是。哦，我再给你看个东西。嗯 太傅，太傅，来。你看、啊，这些都是我小时候的照片。哦，这个是我之前古筝拿奖的时候拍的。你看，这里也有古筝。天哪，我小时候还戴过牙套呢！嘿嘿，你看，太丑了吧？ 成婚后，我要按照现代人的规矩，带公主去度蜜月。度蜜月。不知公主想去哪里？嗯，有太傅的地方，哪里都是人间盛景。喂，沈姐。明威。 顾廷洲的微博是怎么回事啊？媒体快炸开锅了都！我马上到你们那儿啊，见面再说。哦，好，我知道了。这，你看。 你刚刚在我家给我爸看的就是这个。是啊，要对公主负责，总要拿出些实际行动啊。你怎么都不跟我商量一下呀？沈姐刚刚很生气。你我婚事何须他人智慧？沈姐说她在家等你，有事要谈。 来了，是不是木提洲的车？哎，快快快！快快快快上！穆你们已经登我是谁？穆廷洲，穆廷洲吗？哎，我廷我穆廷洲吗？哎，微博是我们是已经领证了吗？小赵。 你这么多年一直陪着廷周，处处为他着想，帮他出谋划策，怎么到了这关键的点上，就由着他胡闹呢？结婚，哎呀，他现在这种情况怎么能结婚呢？小赵啊，叔叔知道你不会害廷周，可是婚姻这么大的事情，你哪怕哪怕提前跟我们通个气也好的呀。叔叔阿姨。 这事儿啊，我和肖赵事先真的什么都不知道。你们这些当经纪人的，那也太失责了吧！嗯、这件事情和他们无关，这是我个人的主意，请你们切勿再责怪他们。孩子，可是这是多大的事情啊！啊，你怎么跟爸妈都不商量一下啊？我和公主两情相悦，还望二老不要再横加干涉。 可我是你妈，明小姐，我们当初请你来是帮助我儿子恢复记忆的，不是来欺骗他的感情的。伯母，这件事情没有提前和您和叔叔商量，是我们不对。我知道您的顾虑，但我们都是经过深思熟虑的。说吧，给你多少钱才能离开我的儿子？ 没想到，你当初这么好心的答应了帮助我们，是抱了这么不纯的目的。休得胡言！伯父，不管你记不记得，认不认我们，我们都是你的父母，你不能这样对我们。林小姐，我相信你是个明事理的人。 听州他因为生病犯糊涂，可你不能跟着糊涂吧？呃，伯父伯母，你们消消气，这样解决不了问题。要不，你们看这样，这件事情交给我和沈素来处理。我和听州这么多年朋友，我也不能害他呀。 你们做什么事儿之前，是不是应该先知会一下经纪人呢？对不起，沈杰。是我们做事太草率了。公主何错之有？公布关系一事时，公主事先也不知情。说实话啊，我根本不赞成你们俩在一起。我知道我说什么没有用，但你们没有必要把事情弄得沸沸扬扬吧？低调低调，懂吗、啊？低调。 显得我们更加心虚似的。任何人都可以跳出来阻拦我与公主相爱，给我们设置阻碍。依我之见，索性公之于众，昭告天下，我与公主堂堂正正。彼时木已成舟，相信也无人再敢随意智慧。即便再有无聊之人说三道四，我与公主光明磊落，又何惧悠悠之口？但你考虑过明威的处境吗？ 如果你现在是穆庭州，我相信有很多人都会支持和祝福你们的。毕竟你为娶，她未嫁，你们郎才女貌的很好。但现在呢，你没有穆庭州的记忆，但你却有着影帝的身份，很多人都会产生和你父母一样的想法，那就是明威接触你的目的不纯。没有人会对你怎么样，但都会骂明威的。我可以再发布告示，告知天下，是我逼迫公主的。 你可别再随便发微博了啊！这样只会让事情越来越乱。要我看啊，你们俩先分开一段时间，让事情冷却一下再说。你们能不能听我说两句话？我们两个一路走来，别人不知道，你们是清楚的。 我跟太傅之前分手，就是因为你们刚刚所说的问题。但我们分手之后，彼此都非常痛苦，所以为什么不珍惜当下的幸福，珍惜我们在一起的时光？ 曾经为自己争取过、努力过，即使将来遇到大家担忧的问题，我们都不会后悔。我跟太傅面临的问题太多了，最起码你们两个支持一下我们。 哎，算了算了，反正现在事情已经这样了，咱们就想想办法，怎么把不好的影响降到最低吧。你说的轻松啊，这件事儿对明威这样的新人女演员会造成什么样的影响，你心里没数吗？我不可能会同意。放心吧，还有我这个金牌经纪人在呢。谢谢你。